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，很高兴为大家介绍 HF 外接式音效卡5000 Pro， 它是属于硬体电音效果的这个外接式音效卡啊。那我们在这里为大家做个简单的这个介绍，一个哈，给大家听看看。那我们就直接开电音啊，大家可以感觉到下，这电音开出来是这样子。那音乐可以开大声。 迄只日去行，回我的故乡甲亲情，亲爱的爸母再会吧，斗阵的朋友告辞啦。 我要来去台北打拼，听人讲什么好康的拢伫遐。朋友笑我是爱做面梦的戆囝，不管如何，路是家己行。 那我们看到这个嘛，我们拿到这个音效卡之后，我们发现它这个侧边呢有一个这个监听音量啊，监听音量就是你耳机听到的声音，就从这边来控制啊。那这个开关呢是可以拔下来，也可以装上去，所以它如果掉下来的话，它不是坏掉啊，它是可以拔取的，然后再放上去啊。然后再来呢，我们看看这个。 回音器的后面啊，它不需要安装任何的 CD 驱动程式，它是直接可以在电脑上使用的。那也可以脱离电脑，它直接接我们的这种像我们这个手机充电座啊，比较好。当然大家要买那个比较好的品质的这个手机充电座的这个啊，来给它供电啊，就像这样子啊，大家把这个我们一般在充电的手机啊。 哎，这个插头，那另外一端这头接在这边，那我们可以直接看它接我们要的这个手机啊，再换歌，天来给歌唱歌啊，就不需要接电脑。但是如果你要接电脑，你就要把旧的音效卡停用掉啊。那讲了就有音效卡停用掉这件事情呢，就必须要在控制台里面啊做设定。那这个在我们另外有影片有介绍啊。那我们现在在这个讲一下啊。那现在如果 不管你有没有接电脑啊，那这边我们想了解它这个一些元件的这个特性。右边的第一个啊，麦克风就是麦克风2插孔，这属于动圈话筒，这最右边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的助击式或者说免48换向电源的这个麦克风啊，像一些像我们的 Back Value 的一些系列，像 A5000。 还有 UP660、770、880，还有 AT100啊 ，ISK AT100啊，还有 S500啊，或者蓝调一些这个麦克风，它是免48换向电源啊，还有一些耳麦啊，耳麦也是插在右边数来第2个孔啊。那再来呢，我们看这个再过来是这个，因为这个有个乐器输入啊，右边数来第3个，那是电吉他、电钢琴所输入的孔。那再来有2个孔是一输入跟这个接口2，那这个是属于这个手机啊，那不同的手机，比如说你今天是 Apple ISO 的，你就插第2啊。那如果安卓系统Enjoy 的话，你就插1啊。所以这个我们会给你这种线啊。那在插这个手机的时候，当然我们刚刚讲过，它是不需要接电脑啊。那你接手机的第一个就是这个头一定要确实的插入，不管是手机端还是这个外接音效卡都要确实的插入，不可以有间隙哈，有一点间隙，也许就失败了啊，没有办法插好，没有办法录好。那再来，你手机呢最好重开机啊，不要让记忆体太额满的时候还在操作，这样录也会有问题。然后手机如果有手机壳，尽量拔掉。然后呢，如果说还有问题的话，就是请你在进入欢歌或天籁歌之后，电脑这个手机呢，就是开飞行模式，不要上网啊，这样也可以减少一些电池的一些干扰的杂讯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我们看看这边有这个耳机跟耳塞，那我们这个孔当然就接你的耳机或耳塞哈，入耳式的啊，耳罩式都可以。那如果你要接喇叭也可以，不过在电容式麦克风安装的情况之下呢，我们就尽量不要用喇叭，以免会 feedback 啊，那个会干扰啊。那所以尽量是戴
耳机比较好。那最左边就是我们的电源开关，你可以接电脑啊，接电脑啊，就像刚刚讲啊，在这边啊，这边是接我们的机子，那这边就接电脑啊。那电脑的话，我们接那个最好接电脑后面的 USB 啊，不要做前面的。那我们现在再为大家先做个简单小小的示范啊，小小的示范。那我们会开这个电音开关。那我们先刚开始的时候不开，然后等一下再把这个电音打开。那电音打开的时候呢，我们希望呢，你也把话筒中音频也要调大，还有这个变声，还有这个回音的强度啊，就是说你开电音的时候，不是只有开电音，你要把话筒中音、回音强度，还有变声调节，也要适当的做一个这个放大啊，那这样效果会比较好。就是这样子，那回音关掉会变成这样，那电音打开呢，它就会有回音的出来。我们也可以做喊麦，比如说 Everybody tonight is a great day 1 2 3 4哦，就像这样的，这样也可以做一些特效啊。那我们把电音关掉，那我们会看到这个，我们把回音也关小一点。左上边还有一个混音开关啊，混音开关我们。如果希望我们把音乐伴奏也输入到电脑录下来的话，这个一般都打开哈，你打开才可以录进去。那闪避当然就是你打开的话，就是说你这个后面有这个伴奏的时候啊，这是在电脑的时候你有伴奏，那电脑在伴奏的时候，你如果开这个闪避的话，伴奏会因为你麦克风在讲话，伴奏会变小声啊，这就是伴奏闪避的功能。那这个右上角还有一个这个所谓的音调调节啊，音调调节。比如说我们到 Google 去查简谱啊，简谱。那简谱之后，我们查这个，比如说向前走，或者是我相信，那我们就会看到呢，就有图片出来了。那我们可以把简谱印出来，或者我们直接查，左上角个 A， 那表示它是 A 调。那如果像我相信，杨培安的啊，那是 E 调啊，在这边有啊，大家来看一下，那是 E 调。那不同的调性呢，我们这个旋转钮呢，你给大家看一下啊。这个旋转钮呢，我们就可以旋转它不同的这个调性啊，这样子唱起来会比较顺一点。那我们变音像是老人声，那这里调节的话，我们会听到这个像小孩子的声音啊，这个变声在这个有效。但是如果你把电音关掉，变声是无效的哈，电声是无效的啊。所以在有电音开关的时候，变声是有效的啊，变声我们可以感觉到变声是不一样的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它关掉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们简单的介绍。那详细的使用办法还有购买方式呢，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。谢谢各位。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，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我们的外接音效卡 HF 5000 Pro。它在这个连接电脑的时候，如何停用旧的音效卡，然后顺利的使用它的一些步骤。那在这里呢，我们以 Windows 7来做范例。那如果是 Windows 8、Windows 10的话，也是类似的情况啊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在这个看到把我们这个外接音效卡已经接到我们这个电脑的 USB 插孔之后呢，我们按滑鼠左下角有个开始，这边有个控制台啊，控制台，我们看见这边控制台啊，控制台我们按下去，我们会看到这边有一些选项。那这些选项呢，有一个叫系统，我们在右边这边有个系统啊，可以找一下。那系统点下去之后呢，我们会看到这边有个装置管理员。那看到装置管理员之后，我们再点下去，就按是否要允许下列程式变更这部电脑，按是。然后我们会在这里看到装置管理员里面有很多的选项，那其中有一个叫音效、视讯及游戏控制器，我们把它展开。那像这边我们看到这是3块的不同的音效卡，有内建、外接的。那其中这个 CMG HF-5 就是我们要的，我们现在使用的这个音效卡。那其他2个呢，像第一个是 AMD 的 High Definition Audio Device， 那第3个是 Retec High Definition Audio， 这2个呢都是我们主机版内建的音效卡。也就是说，在这
第一个跟第三个我们都叫停用掉，我们按滑鼠右键就可以把它停用啊。那把这个第一个跟第三个都停用掉，留下我们要的，这是我们要做的，把旧的音效卡停用哦，这个很重要的步骤。如果你不这么做的话，电脑不知道你要用哪一块音效卡，因为你现在有3个音效卡，也许你有4个5个哦，来自于蓝牙啦，或者摄像头啦，哦上面的麦克风或者音效卡，那不管是多少个，最后只能留下这个 CMG HF-5， 其他呢就要停用掉，不然的话电脑它可能不知道你要用哪一个，所以这个步骤呢，就是把旧的音效卡在控制台的装置管理员把它停用掉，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你不这么做，也许你可以抓得到我们要的外接音效卡，可是也许他抓不到，他做成另外一个，那这样子呢就造成我们的困扰。有时候我们会误以为音效卡故障了或坏掉了，其实不然，是因为我们没有停用旧的音效卡啊，所以大家还是习惯在这个拿到这个我们外接音效卡的时候，学会把这个旧的音效卡停用掉啊，这样呢才能一劳永逸。我们也可以检查看看我们现在音效卡是哪一个啊，这个必须要由手工来做这个操作啊，因为电脑它不知道你要用哪一个不要用，它不知道。好，那这样做完之后呢，我们一般如果有时候我们有些朋友看不到啊，因为他可能是用类别啊，像这样子的画面。那这样我们怎么找到我们的这个装置管理员呢？我们在这边有一个硬体和音效啊，那我们可以点进去，这边呢有个装置和印表机，那右边有个装置管理员，就在这里一样啊，我们可以改变它。我们又回到刚刚那个装置管理员的画面了，有没有？所以说这个也是可以有这个步骤，也可以到达同样装置管理员这个步骤啊。所以，因为不同的电脑可能有不同的这个检视的方式啊，所以我们要习惯啊。我是小图示的话，就像这样子，一样在系统里面可以到达我们刚刚选的位置。那这个地方我们看完之后呢，我们再看声音的部分。第二个步骤，我们看声音，在右下角这里点去声音，结果我们点进去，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播放。那播放是谁来播呢？是 CMG H-5， 好，这是预设的装置，那表示正确的。录制是谁来录呢？也是 CMG F-5， 那表示播跟录都是由我们想要的这个音效卡来负责。那其他的我们没有使用啊，这是检查看看。好，那如果你是 Windows 7， 你也可以在右下角那个有一个小小的喇叭啊，那边也可以进到这个声音的画面来检查看看。那我们做完这些2个步骤之后呢，我们一般就电脑重开机。好，电脑重开机之后，我们再回到一样这边的这个刚刚讲的这个系统的部分啊，装置管理的部分去看看，是不是设定没有跑掉？是装置管理员进去之后呢，它音效、视讯及游戏控制器是不是其他的旧的音效卡都停用掉了？只剩因为停用它前面有个黑黑的向下箭头，大家看到嘛哈？那这个就没有停用掉啊，中间这个没有停用掉，所以这个你也可以停用。如果全部停用就没有音效卡了啊，那当然不是。那我们这个是当然不能停用啊。那这样就正确了啊！你重开机之后发现这样就正确，也就是说它没有光碟可以安装驱动程式，它是自动安装的，只是你要把旧的音效卡停用掉，这件事情很重要啊。我们刚刚讲过了。那这样子之后呢，如果你还有问题或困难的话，可能是你 USB 槽要换一个插，最好是插在桌垫的后面的 USB 槽啊，这样比较好。那如果是这个笔电的话，你可以插另外一个 USB 孔，看看，是不是就抓得到了啊？那一些其他的其他的问题的话，我们在网页上还会做更进一步的这个说明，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们如果在使用新的外接式音效卡的时候呢，把旧的音效卡怎么在控制台里面的装置管理员呢，把它停用掉的步骤希望大家呢能够学会这个步骤，那这样以后也比较不会出现太大的问题。
好，那谢谢各位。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左边的这个 HF5000 Pro 啊，这个外接的电音音效卡呢，它是硬体这个电音的哈，那它的效果跟右边这个科索斯 S10啊，它两个的差异。那我们先播这个之前我们稍早录下来，在 HF5000 Pro 所录下来的这个音讯啊，那之后再来听 S10的啊，那我们先听左边的效果。就直接开电音啊，大家可以感觉到一下，这电音开出来是这样子。那音乐可以开大声。火车在起行，回我的故乡甲亲情，亲爱的父母再会吧。斗阵的朋友讲是啦，我要来去台北打拼，听人讲啥物好康的拢伫遐，朋友笑我是爱做人人的戆囝。不管如何，路是家己行。好，刚刚呢，我们播的是这个左边 HF5000 Pro 的这个外接音效卡效果。那我们现在听右边啊，有 S10所录下来的效果。那我们播放给大家听听看。火车渐渐在起行，再会我的故乡甲亲情，亲爱的父母再会吧，斗阵的朋友过是啦。我要来去台北打拼，听人讲啥物好康的拢伫遐，朋友笑我是爱做乒乓的戆囝。不管如何，路是家己行。再会吧。好，这是我们这个科索斯 S10啊，在一键电音下所展现出来的效果。那大家可以跟刚刚的HF5000 Pro 做个比较。那详细的使用办法、购买方式呢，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。谢谢各位。